大众请核实，三称本师圣号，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三归一，归一佛，归一法，归一生，归一佛，归一法，归一生，归一佛，归一法，归一生，开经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请放掌。各位同学，大家平安吉祥。老师吉祥。恭喜大家，今天是我们华严十玄无量极乐大种这个课程第六次的共修。我们前面五次的共修哈，大部分的时候我们都会把我们要讨论要分享的重点呢做了相当完整的呈现，虽然这过程当中不断不断的出现一些技术上的这个困难，这个技术上的困难我觉得是蛮挑战的，因为我们要把现在全世界通用的 Zoom 这个云端的会议系统跟现在我们在台湾使用比较广的这个 Line 这个对话的系统两个要把它结合在一起来用，所以就会出现一些呢好像我们不太熟悉的状况。虽然不熟悉，但是重点是我们要讨论的内容大概我们也都讨论到了，这是很重要的一点。我们今天是要继续昨天的功课，昨天我们谈到种种业庄严这一句话，它在日常生活中的易行道。那我想在上课之前我们还是要按照这一次的系列里面、就是我们要请把它秀出来，就是我们中山仁波切那么他念诵的二十一度母赞这个念诵的内容来做一个分享。ॐ जी जी माफ़ मत मला जा जालो चंद्र में मैं बाम जिन्ने के जलों तक मैं जीतें समय जो जो जग से जवान ने जुम्मा चंद्र दंग दाव के तक आवाज़ जन्नत से बीच में के मतलब तो बनो रात जो रे बाम चंद्र संग जिन्ने जीजी बाम जने ना बच्चे में जिम बच्चे ने कर जो बस बस ने जो ने चंद्र जो लिबम में बगुबन में चंद जज में संपार न न न चम चम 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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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चंसे देवी तुम उज्जैन जमात में जिन्दा बरमा जावे चुने बरमा ने ताक बरसीं दो व्यर्थ जमा चंसे का बताने में तो बैठे ना ना ये जो टाइप में चंसे सजीन तीजीन जो शेफी तुम बरमा निकलते ही होंगे जो बताने में ना कि चंसे देवी में जमाने आते जो इनमें सो हम तो यहाँ देवी दिखे जो जमाने में चांस है कि न करा कभी टाइल न रहता कभी ये की चीज़ बनाने के बीच कौन तुम्हें मुझे तुरी चलने ताबे उनके मन के सभी मुझे मत देने के लिए तुम्हें यूं मुझे चंद रहे तो ये ना भी मुझे दाता जी चलना मत आने जी पीछे कितना मतलब तुम्हें चंद रहे तो ना जेबो लादम ये मुझे इतना मैं पिने को जगह जब तो मैं लगे समझ चंद ये मतलब जी पीछे बड़ा रजम आ रही तो दलाई शिंदु टा पिने समझ चंद तो नहीं सुनने के पीछे तो नहीं आना तो मैं दिन रोना मैं तुम जो मतलब जी मैं चाहूंगी तो मतलब चंद रहे तो
各位同学，我们今天播放那个中山仁波切念诵的二十一度母赞哈，这是一个非常珍贵、非常珍贵的一个念诵，而且是在这个抗疫期间呢、啊，我想是对我们所有的人呢最大的加持跟保护哈，请大家呢要经常把这二十一度母赞放在心头哈。那么我们昨天呢，就是读到我一篇这个八年前为华严联社写了一篇论文，那么这个论文的这个当时我们用的这个题目啊，就是这个华严经种种业庄严的经典连结与生命视野，那么特别是以华严经入法界品善财童子第三十三参喜目法门来作为我们这个主要的这个切入点。那我当时定的这个英文的这个题目啊，叫 A Life Vision of Comprehensive Harmony and Universal Transformation。 那当时定这个英文题目的用意主要是因为慧琳，请你把题目往上拉，把英文显示出来。慧琳菩萨，请你把题目往上拉一点，把英文秀出来。 OK， 好，把英文的部分秀出来，英文 Only English。 好那为什么要定这样一个英文的这个题目呢？就是说这个生命视野是要包括两个核心的重点，一个叫 Comprehensive Harmony。那这个名词是黄东美先生哈，我的老师黄东美先生呢，他常用的一个名词叫广大和谐。那这广大和谐就来自我们古时候《易经》里面所说的“太和”两个字，太和，广大和谐，整个宇宙。那这个 harmony 也就是我们大品般若经，我们大智度论很重要的一品。叫做大如品，因为大如一切都回归广大的一个真实性，所以这个宇宙就会呈现它广大的和谐。那么这是第一个理由，是因为呼应了方谦的这个广大和谐的一个英文的一个内涵。然后另外呢，也呼应了我们大品般若经、我们大智度论有关大如品的一个呈现的一个思维。同时呢，我们在这个英文的题目里面呢，下面一个加上一个什么 Universal Transformation， 就是整个宇宙整个万法一切法的什么全面的转型，全面的这个提升。我们知道这一次的这个疫病呢，我们几次引述了这个联合国现任的秘书长古特雷斯，他有一段演讲很重要，他认为这一次的这个疫病呢彻底的改变了这个世界，一方面它扩大了贫富悬殊的对比，另一方面是什么？是整个社会结构的改变，整个全世界的一个，我们看到现在太多太多的人哈，因为这个疫病呢失业了，然后呢，因为这个疫病呢，他们呢原来的工作都停掉了，所以。目前我们当前要努力的一个方向，就是怎么样能够为贫跟穷，好，就贫穷跟这个富有这两个不同的这个世界呢，那么能够提供呢更多的疫苗的分享，啊，那么现在当然这个世界上有许多重要的这个机制呢，也正在推动，啊，所以这是我们当时为什么要定这个题目。然后我们昨天很感谢哈，我们讲到这篇论文里面。最后的两个这个段落，那么一个段落是讲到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了，就是讲到我们华严字母的正向思考法。那么我昨天也跟大家谈过，这个华严经的这个字母啊，我们在汉地发展出来是等于一个声韵学的一种训练，但是如果我们进一步来了解的话，从这个华严字母这个正向思考法里面呢，其实这里面给我们两个很重要的功课是什么呢？这个功课就是说，那个慧琳，请你
跳到那个地，我们后面的论文，论文的后面第七个段落，华严字母的正向联想法，你要用右边的把一下拉到底，要不然的话你要滑很久。右边的把点上去，然后一下拉到底，你的滑鼠要点到右边的把，这样要滑很久，因为要滑100个 page。就在我们165页的地方，165页，哎，对，快到了，再倒回来一点点。OK， 再一点点。好，到了。这个华严字母的这个正向的思考法，我是认为印度的佛学从印度到了汉地来啊，非常非常重要一个法门。这个法门怎么？就是我取的这个名字叫正向联想法。我们都有联想的能力啊。我们看到这个山，我们看到这个湖，你看到湖，你可能想到西湖；你看到山，你可能想到喜马拉雅山。这个都是联想啊。那华严字母就告诉我们，你每天的印度人每天日常生活里面离不开42个字母，42个字母，所以要透过你的语言里面的每一个字母，然后产生正向的联想，这太了不起了，这样一种锻炼是很了不起的。我讲话离不开42字母，而我每一个发出来的声音里面，它都会对我的生命产生正向的能量，也就是我们前面刚刚定的这个题目 Universal Transformation。 因为我们的音声扩大到整个法界啊，我们的音声是所有跟法界所有，不管是庄子讲的天籁、地籁、人籁啊，它都是呼应的，然后它可以产生全面的一种联想的一种正向的转化能量。这是我们这个论文里面呢，特别跟大家分享的一个重点哈。我本来很想写一点这一方面有关华严字母这个文字啊，但是太忙啊，我现在有机会能够写。那么我们昨天呢谈到这个华严字母的正向联想，我特别提到了两个重点哈。那么我想，我提到了那个童年自我这个问题。啊，我写的这个论文其实是有实际的背景的。啊，比如说为什么在一个哈，重男轻女这个家庭里面呢，那个子女长大之后，他在人生的那个行事的风格、那个操作的这个规范、他的模式，都会受到极大的影响，非常非常大的影响。像我们有一个很高阶的一个国营事业的这个主管了，他因为从小父母亲呢，都偏爱他哥哥，哥哥讲什么都对。然后上学也是哥哥要上最好的学校，那这个做妹妹呢受尽委屈，所以他后来当了这个主管以后啊，他用的人哦，你男的再优秀，他把你压下来；女生呢，只要是非常 OK 的，他一定优先提拔这个女生。为什么？这就对生命中的某一种负面的这个缺陷呢，产生一种补偿性的反应，补偿性的反应，这是到处都是这个现象啊。我想请问我们今天在座的那个央菩萨，你生命中这个对家庭中的两性的不平等，你有怎么样的观察？你可以跟我们分享吗？嗯，老师，各位菩萨，这个问题会不会太突然？有一点突然。但是我想，因为我为什么敢问这个央菩萨？别人我不敢问哈。那个央菩萨他是一个很充满了喜乐的心的，而且过去也亲近那个一行禅师，又诸佛菩萨。所以呢，我敢问这个问题是，我知道他的回应可能会比较阳光一点，是不是这样？阳光，啊，对呀，Brighton，嗯，就是两性的不平等吗？对，一般家庭的对两性的这个不平等，这个我想是在传统社会里面是很
对啊，可是我从小啊，因为我爸爸是一个很乐观的人，嗯，所以爸爸疼哥哥跟疼我们啊，因为我们家就是两个姐妹嘛，就我跟妹妹。可是因为父亲给我们的那种教育啊，就是一视同仁，所以从小我是比较没有。你是总共几个兄弟姐妹？哦，就是四个。就是我上面一个哥哥，然后下面一个弟弟，然后还有一个妹妹，那我是排行老二，这样。所以，因为我爸是以前就是一个导游嘛，所以他就是全台湾走透透，所以他常带团去玩，所以他那种阳光的那种心态啊，也就是感染我们，所以我从小就为什么我会生性很乐观，可能也是受爸爸的影响吧。你刚刚提到说你爸爸的影响，所以你身心非常乐观。要把这段话讲完，因为我的问题是在问那个我们传统家庭对这种两性的这个不平等待遇啊，造成对很多人人格上很大的影响。啊，我问说，请问你的观察如何？啊，你现在讲的是一个很正面的例子，就是说你爸爸是一视同仁对待四个小孩。啊，有没有要补充？请。补充的部分就是说，传统的教育里面啊，很多父母都是重男轻女，那当然就是男生啊受的教育有可能就是会比较高，那女性的受教育的机会就会比较少。那以前会有这样的一个落差。那你也有大学毕业吧？对呀、啊，那对那这个很不简单了、啊。那个是因为我一直跟我爸争取，说我一定要读大学。okay, 因为我从小要抱定一个，说我一定要念到大学毕业这样子。嗯、对， okay, 所以那个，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很重要哈、哦，就是说，因为你父亲是做这个导游的工作，所以他的世界观是比较开阔的。你看我今天穿的那个衣服哈、哦，就告诉你说，你的世界观创造了这个世界的一个全面的一个转型。所以这世界观哈，就为什么八正道里面第一个是什么？八正道第一个是什么？正见啊，正确的见解，正确的世界观，决定我们的一生，决定我们在整个宇宙当中一个未来的全部的定位。所以正见太重要了哈。那有了正见之后呢，我们落实在我们的生活中的修行，那就是什么正业，八正道里面的这个正业。所以为什么我们昨天跟大家特别要介绍，就是在这个泰国这个朱拉隆功大学，它有一个幸福学院呢、啊，他们现在积极的推动一种正念的教育，正念的生活体验营啊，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觉得，关于这部分，谢谢那个央菩萨的分享哈。然后我们昨天在课堂上面也特别跟大家分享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有童年，啊，第一个童年都有两个童年哈，一个童年是父母亲给的，我们或者这个童年是圆满的或者不圆满，但是我们要学习一个重要性，叫重建我们的童年，重建重塑，就是那个童年已经发生了，这是由不得我们的。但是我们如何能够把这样一个我们经历过的一个童年重新塑造，塑造什么？塑造它的意义，塑造我们看待它的态度，我们看待它的一个切入点。那么你看到就是正面经验了。比如说我童年呢、啊，其实我们家里这个经济环境不好，主要是整个台湾当时的这个社会的这个经济条件非常不好，所以我们都是在非常贫困的环境中长大的。但是贫困对我们没有影响，我们很快乐啊。我们的童年，我们没有什么钱去买什么小汽车啊，什么小火车啊。可是我们童年怎么玩？我们在学校的操场里面，操场里面有那个运动的那个一沙堆，我们就拿一块砖头当做汽车，啊、哦，当做火车，然后我们在沙堆上转来转去，我们也是觉得很好玩了、啊，好、哦，哎，所以穷的小孩有穷的小孩玩的方法嘛。重点是我们怎么样重新塑造我们看待童年的这个方式，这个才是重大的这个关键。好，那么
这是第一点。第二个，我们生命中第二统领就是我们现在，像我们现在到了四五十岁以上了，我们在过我们的第二个童年，而这个第二个童年是我们可以创造的，我们可以创造我们美好的这个第二个童年，那这是大家共同努力的。然后我们昨天就是刚好进行到第八个重点，日常生活中升华烦恼夜行的易行道，每天眼睛一睁开就是很多烦恼啊，烦恼易行。那么这个如果找到一个易行道来 transform， 来升华这些烦恼的这个易行。那么我昨天提到三个重点，那么昨天刚好已经把这个内容跟大家呢这个分享了两个哈。第一个我们要强调干的是对治，也就是对治我们的习气，转变我们的习气。因为我们生命中第一个童年的时候，我们可能很多习气呢是在那个环境之下被塑造出来的，哦，那么现在我们要走修行这条路，我们怎么样去转化我们的习气，让它更能够发挥菩萨道的内涵。那菩萨道内涵其实简单的说就是六波罗蜜，就是六波罗蜜。我们怎么样按照这六波罗蜜来发挥我们生命的一个正向能量，这是第一个对治，哦，就是我们昨天跟大家谈的，就是从菩萨的这个实性实住这个进度这个进阶，然后特别是在我们的菩萨的这个修行的第二柱叫自地柱，就整地嘛，我们怎么样可以发挥整地的这个效果。然后第三个，对不起啊，然后第二个重点，这个观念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从那个对治这个观念进到第二一点，就入流啊，入流的概念，也就是我们讲这个阿罗汉的这个四果当中，它的第一果叫入流果。入流就是怎么样让我们的生活能够进入法性之流。什么叫法性之流？什么叫做法性之流？简单的说哈，以佛法的观点，以佛法的角度，以佛法的姿态，以佛法的说话的语气，那么能够来进入法性之流，也就是我们的身口意都能够跟法性能够相应，处在一个相应的一个和谐的状态。所以在这个入流的概念底下哈，我们在乡下常常有一个口头说，你这个人入流不入流啊，那个入流不入流是你有没有到达那个水平，这是一般的表达。可是我认为从佛法的角度来讲，入流两个字特别重要。譬如说我们在一个禅修的一个，譬如说一般来讲打禅期吧，禅期第一件要紧的是什么？止语，就是不能说闲话，不能打闲岔。那么你在禅期期间动不到用眼睛跟人家交谈，可以不可以？不入流。在禅期期间吃饭的时候要慢咬细嚼，念念分明，你呢大口大口的吃，有没有入流？不入流。我们在禅期间不管在禅堂走路，或者从禅堂走到斋堂，或者斋堂里面要打菜，一来一往之间是不是叫步步安详啊？那你有没有安详？你若安详入流，如果不安详了，不入流啊。所以行住坐卧之间有没有入流？所以这跟我们所处的空间，跟我们自我期许的人生的目标有密切的这个关系。所以这我认为这个入流是特别重要的。譬如说我们平常在一个用功的过程里面，真正在法上在禅修上用功的人，他大部分的时间是安静的。那如果你走到哪里都很聒噪，爱讲话，讲不负责任的话，讲一些没内容的话，请问你有没有入流啊？不入流。比如说大家在这个时空当中正在沉浸在那种法的宁静安详之中，你突然喜欢问东问西的，你有没有入流？不入流。所以这个入流概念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哈。
所以我记得以前我在那个林泉寺跟着我们维觉老和尚打几次仗，我们大概在山上打了20个禅期，20个。然后这20个禅期下来，老和尚给我4个字：坚住正念，坚住正，就是你要非常坚持的安住在什么正念的状态里，不是邪念，不是歪念，而是正念。所以你对你自己的起心动，像我很感恩的是，我们在阿里山跟着那个赵志师父啊，打这个，我们一方面说我们叫做进食饮，清净的饮食；另一方面说，其实我们每一个打这个息的7天当中啊，进食的7天当中，我们同时也在打佛七，因为早晚早课念佛，早上听师父开示完，下午要跑山念佛，晚上还要做一支香，也是念佛。所以我们把佛七跟进食啊两个交叉进行，我非常受用。而且因为我们这个赵志法师啊，他是扬州高敏寺我们那个来果禅师的首座弟子轮参老和尚啊，这个传承下来的。那轮参老和尚不得了啊，你知道这个轮参老和尚他在那个阿里山住持阿里山的时候，那规矩很多的。我们在我们的课堂里面啊，曾经请那个赵志法师来跟我们上一堂课，我真的还要感动。那是在第93集，然后在我们这个大师论108精华这个93集的时候，是我们赵志法师跟我们分享。哇，他讲了好多轮参老和尚的这个教育他们的这个种种的细节，非常非常受用的。所以诸位，这个就是入流。所以我们希望大家努力做一件事情，要做一个在法上入流的人。入什么？入法性之流，入法性之流。所以我们像追随一行禅师那么多年了、我们跟在师父身边呢，不管是去大陆4次的行程，去印度的行程，去香港，还有去泰国、美国，你会发现在师父的身边呢、入流两个字绝对要随时保持最大的觉知跟实践的努力。第三个是我们今天要谈的那个慧灵菩萨，请你帮我接到180页第三个升华的概念。OK， 非常谢谢。那这份请那个央菩萨来念一下。第三的升华的概念。好，很好。升华的概念就是接受存有的现实，然后保留其中的精华。顺子一意而言，我们要在日常生活中升华烦恼业行，就要不断地培养坚住正念、明相应处的功夫。在、对不起，我先打断。你对这两个名词，第一个名词我们刚刚解释过了，坚住正念、明相应处，你可以解释一下。明相应处是杂安经的表达，也是我觉得在应顺导师的这个所有著作里面特别特别强调的一个概念，叫明相应处。就是说我们会有12支缘起法，然后12支缘起法里面无明行识名色六入触受爱取有生老死，这12支缘起。那么其中第6支就是触，那这个触是什么？6根跟6尘的接触、就是互动的开始，就是从这个触开始。然后这个触怎么样？它有2种，一种是你在触的当下，6根对6尘，你是无明的状态，所以这个时候6根对6尘叫无明相应处，就是你的触是跟无明相应的。另外一个触什么？你在每一个触的当下念念分明，
所以在那个处的当下，是用你的明白的心去跟六根跟六尘在互动的，去接触的，这个时候就叫跟明相应的处。那么这个明相应处呢，是修行的关键。修行上路的人，入流的人，每一个当下是明相应处；修行不相应的人，打混的人，每一个当下都是无明相应处。所以我们不管说你在佛法上用什么法门在用功，你只要守住坚住正念，因为那是根本，明相应处那个是你用功的切入点，你每一个当下都在提升，每一个当下都在进步，每一个当下都是跟法越来越来越接近。好，请继续。在行住坐卧的每个当下，照顾好每一个升起的念头，然后可以念念入圣流，逆凡流，念念升华，念念清净。OK， 这六个字是很关键，我想请秋培师兄来说明一下你对这六个字的看法。为什么叫做入圣流、逆凡流？麦克风。入圣流就是入圣人的，就是法性之流。那你逆凡流就是入圣流，那个圣就是指阿罗汉道的四果。出果嘛。不只是出果，出一二三四的那个流，那个法性之流。OK， 好，来。那逆凡流就是凡夫那个习性，违反那凡夫的习性叫做逆凡流。这个也不是违反凡夫的习性，是倒转凡夫的习气。那个倒转凡夫的习性应该怎么说？有一个常用的话吧，叫做，好，没关系，我们回头想起来那个适当的用词再来跟大家补充，因为这是我们用功的关键。好，所以我们在生活中，在每一个当下，我们念念的升起，念念的流转的当中，我们怎么可以说到入四圣之流，然后逆凡夫之流，去逆转凡夫的这个习气。好，好，请继续，谢谢。这个升华的理念，在恩师陈建明上师所著《曲拱斋事业首印教授快为绝为中有一章名《密教的升华五毒以为五字说》，发挥的更是深刻。那个谢谢啊，这里我要说明一下啊，升华五毒以为五智，贪嗔痴慢疑，这五毒啊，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心里面，凡夫心里面都是每天不断的在重复的这个复制啊制造的，就这个五毒。但是五毒是可以把它升华，去把它转化变成五种智慧的。那么我们来看看这里面，我觉得那个陈上师有一句话很重要的，我们那请那个央菩萨继续念一下。好，举其中一目来说，第三目升华痴烦恼之法。我们知道贪嗔痴慢疑嘛，嗯，那现在就拿痴这个作为例子，这个痴愚痴的痴，我们怎么可以升华呢？怎么可以转化呢？好，请。修睡眠光明即属于此法，先当修小圣，断绝睡眠，初为减少睡眠时间，渐次练习作睡不倒单，次当修利他缘起观，常为他人惊醒，凡以利他意眷而得美眠，即此美眠定于法身光明之上，
因此可得大手印之名体，即六法。六法中遂光明法之成就，故科学家认为多睡能令人愚痴，而养生家亦以为多睡伤神也。密宗升华之而正，法界体性智。换句话说，贪睡、昏睡、傻睡，这个都是什么？都是凡夫的愚痴之毒的一个最直接的呈现。但是你可以透过刚讲这几个方法，我待会再补充，然后把这个愚痴的烦恼提升转升华为什么法界体性智，这多妙。所以佛教不怕毒，怕的是什么？怕的是你不知道升华的方法。我们今天上课的主题是什么？我们今天上课的主题就是药是毒问号，然后毒是药再加一个问号。因为我们今天上课的主题就是宗萨仁波切本新出的书，这个书的名英文名字叫做 Poison is Medicine， 毒就是药。那么为了配合我们上课，因为我把这个宗萨仁波切这本书跟那个黄世明大夫分享，黄世明大夫给我回复一下，他说哎，那药也是毒啊，所以我们才加一个另外一个标题叫做毒是药，然后呢药是毒问号、哦、所以这个我们今天上课的主题叫毒是药问号，药是毒问号，我们两边都要去思考。而这个就是跟我们现在全世界从第一我们这个课一开始讲课，我们不断的跟唐雪提的一个概念，今天打了疫苗就是在药跟毒之间我们怎么用。你会用它是疫苗，你不会用它就是绝对的毒，因为它是从用病毒去制造的东西，所以叫疫苗，来激发我们身体内在的抗体、哦、所以这是可以说大乘的佛法、哦、我觉得我平生对这个讲大制度呢，我个人觉得对历史能够做出一点微小的贡献的，就是我把整个大智度论的安忍波罗蜜定义为烦恼免疫学，烦恼免疫学。所以我们在我们这个课哈，在我看看第几集啊，我们在上课也曾经特别跟大家用过这个概念，叫烦恼免疫学的我们在我们的大智论精华108的157集，我们的主题叫做烦恼免疫学的口诀，大智论精华157集我们的主题叫做烦恼免疫学的口诀，这是它的最关键的一个表达。老师在第108集转五毒转五智转五毒为五智的那个五方佛的那个艺术哲学概念，在第108集，这个都离不开关系的。OK， 那个这个，我觉得我们为什么今天哈要跟大家来细谈这个概念？为什么把昨天我们谈的东西，然后留到今天来跟大家讲，就是为了跟大家分享这个核心的概念。怎么样转五毒为五智？我们生命老实讲，在凡夫地，我们生命充满五毒：贪、嗔、痴、慢、疑。开门七件事，我告诉你，完全离不开这个贪、嗔、痴、慢、疑的。那我们的修行，为什么我们是在修行？就是我们随时随地觉察到，哇，怎么到处都是病毒？什么病？五毒的病啊，贪嗔痴慢疑的病啊。那我怎么样五毒这么厉害啊？
这病毒这么厉害啊，我怎么在每一个当下把这个五毒转化成为五智？那么这里就回到我们刚刚讲陈上师教的这几个方法。第一个，从睡眠开始用功，从睡眠开始用功。第一个，修睡眠光明，从小乘的这个什么断睡眠，就尽量少睡，尽量就几乎能不睡就不睡。然后到了什么大乘佛法里面，像我们课堂上来过教室里面那个守一法师，他就是专门修不倒单的。为什么？他睡觉的时候他不躺下来，他挂在那个禅绳上面，然后就睡也是站着睡的。那么我们禅宗的四祖道信大师，我们看那个僧传里面写那个道信大师的生平怎么讲啊，卧不自习，睡不自习，就是睡觉的时候不会靠在那个床上睡的，都是修不倒单。在台湾除了那个守一法师之外，我亲近一个藏传的善知识 Zopa 仁波切， Zopa 仁波切就是100%修不倒单的一个大修行人。那妙莲长老那个是修另外一个法，对，是修不乱，那是另外一个修法，那个是修法期间不倒单。但是像卓法仁波切，他是经常都处在不倒单的状态，这是很不简单的啊。我们也很幸运，有很多的因缘，从尼泊尔然后慈济大学，然后到台北，很多机缘能够跟这个卓法仁波切在一起。所以这是告诉我们说，哦，这个原来不倒单可以产生这么大的这个作用。那么所以这一段话就告诉我们说呢，睡眠也是一种修行。那么如何在睡眠中来成就，甚至于是不断的升华，成就我们的法界体性智，那么这个我觉得是很好的功课。那么我想同学如果记得，我们今年年初的时候特别邀请一位善知识慧度法师在我们的课堂上上什么课啊？还记得吗？No, 那是去年的。我想今年那个慧度法师特别给我们上一堂很重要的课，睡梦瑜伽。怎么样在睡眠中啊，睡觉这个过程里面来成就瑜伽的睡而不睡的这样的一种大的殊胜的法门，所以这个课我们最近要上 YouTube 哈，因为那一天那个师傅教的真是太好了，就关于这个睡梦瑜伽这个法门。我们之前希望能够邀请到我的同学啊，学长这个郑中华老师来讲这个课，因为他过去有一些文字啊提到这个睡梦瑜伽的这个要领，从藏传这个背景。那个后来郑老师跟我说，他实在是抽不出时间来给我们上课。所以我们终于找到了那个我们慧度法师啊，高雄这个古岩寺啊，请慧度法师来给我们上课。他那个上课是非常殊胜的哈，那一堂课我想很多人得到非常大的这个受用啊。那么这个是第三个法门，升华就是我们种种业庄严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的易行道，第三个。第四个，那请慧莲菩萨继续来念一下。第四 Made an U-turn 的概念。生命的进入有时难免糊涂，不小心走错方向，走入岔路，然而不怕念起，只怕觉迟。如何及时觉察，及时转向才是重点，学佛尤其如此。七觉知的第一觉知则法觉，以及第四觉知觉念觉，是这个自我调整机制的两大动能。那个这两个动能请邱北师兄来说明一下好吗？
这是我客人他讲的最多的一个诀哈。我们现在想想，这是我们的要 U turn 的一个关键。第一个是七觉知里面第一个诀叫择法觉知。比如说我这样做舒服不舒服，我的垫子够不够高，会不会太高或者太低，好、哦、我现在穿的这衣服会不会太热或者太凉，这个都是择法觉知。哎，我们生活中随时随地要保持这个择法的觉。所以这七觉知里面，就释迦牟尼把人类的觉性细说成为这七个重点。所以我们作为一个人而不是一个糊涂的动物，是因为我们如何善用这个七觉知，这很重要。如果我们不用这个七觉知，我们就是跟动物没有两样嘛。而且有时候动物的觉知也还比我们强啊。比如说有一种动物，猫科的动物最厉害。你看这个学太极拳的人有一个口诀叫做迈步如包行，如猫行，是走路的时候要像猫一样，好像猫走路。为什么？它很平衡啊。猫走路没有声音呢，你们知道这个现象吗？我不晓得央菩萨你有没有学太极拳了、啊、迈步就走路的时候好像猫在走路，有吗？有。你平常走路是这样走吗？不会。你回答好直接啊！啊，这个迈步如猫行，它有猫还有一个特色，你在任何的高度哈、啊，往地上把它一放下来，它永远是四肢非常平衡的同时着地，它不会摔的，不会摔倒的。猫就有这个本领啊！好、哦，所以这个就是什么？择法觉知，它这一方面这种往平地降落的那个择法觉知是特别特别清楚的。所以太极拳有很多功夫啊，不管是站桩啊等等啊，都是有很微妙的。好，所以这个法为什么在我们汉地啊流传那么久的时间，而且很多人受用，是有它的道理的。第一个是择法觉知，第二个为什么强调练觉知？那个丘比菩萨为什么要强调七觉知，要强调一个念觉知？因为要保持随时正念分明，随时明觉相助。这是比较概括性的回答。我跟你讲关键哈、哦，七觉知里面啊，它有两个特质，一个是属于动态的，一个属于静态的。比如说择法觉知、精进觉知、喜觉知，这是动态的。有时候我们要靠这个动态的觉知来保持自己的清醒，不要落入昏沉，不要落入颠倒昏昧。可是另外有三支觉知很妙哦，除觉知，我觉得我现在很受干扰，对不起，停止干扰吧，除觉知。然后还有一个觉知，定觉知。我现在哦，让我的心灵处在一种安定的状态，不受干扰。还有另外一个觉知很妙，舍觉知，放弃的舍，舍觉知。所以一个是择净喜，一个是除定舍。那么这个除定舍里面，特别是舍觉知很妙的。我们平常讲慈悲喜舍，那个舍不是放下，那个舍不是叫你什么都不要，那个舍觉知是告诉你什么？进入一种哈、哦、不受干扰的状态 ，totally isolated 的完全孤立的状态，在那个地方 ，be yourself 做你自己。所以有时候我们修行的人哦，要知道在什么状态下我不要受干扰，这是你要自己去做的。然后 OK， 一边是除定舍，一边是择净喜，一边是动态的，一边是静态的吗？好，什么时候用动态的觉知择净喜，什么时候用动态的静态的觉知就是除定舍，这个时候当中在掌方向盘的就是七觉知里面的
念觉知。这个念决定我要用静态的觉知，动态的觉知，它是掌方向盘的。所以我们修行的过程里面呢， How to make a U-turn， 什么时候要转，我这方向盘这个放在动觉知的动态的，或者放在静态的，完全是由你的念觉知来操盘的。所以这是非常大的一个重大的一个关键哈。那么我想请那个杨菩萨继续来念一下。好的，一行禅师听呐喊在一篇短序中提出了回转 U-turn 这个概念，在佛陀的真实教法中完全的开悟圆觉是由不完全的开悟所造就的。这就是说，在你日常生活中每一个念念分明的身口意作为已经蕴含了完全的开悟在其中。那个这句话你可以解释一下吗？你的体验，你对这一段话的体验。就是在生活中啊，常常身口意啊就是要到位，做什么事情就是要专注，是这样吗，老师？你的解释只是在解释，一小部分。一小部分。那就是常常要保持正觉正念。不是，一行禅师这段话的意思是说，那个其实呢，我们的圆觉就是完全的开悟，是在我们不完全的开悟，就生活中很多迷糊的事情。那这些迷糊反而促成了你的大彻大悟，他强的讯息，强调讯息是这个。你有没有这个体验？举个例子。很多事情啊，不用刻意去很用力的筹谋，但是就是误打误撞当中就会，因缘和合就会成就了，是这样吗？所以你经常有那个碰运气的开悟，是不是？对、啊。我觉得哈，天时地利人和。修行这个事情呢、啊，碰运气是靠不住的。我没有反对碰运，因为每一个有的人就是很好，很多好运。就像杨菩萨很多事情，他就会有贵人有助缘，啊，这是一件事。但是在开悟这一件事情上面，碰运气是很靠不住的。我觉得那种禅师大彻大悟，包括说。我们看那个虚脑上的这个传记脸谱，讲到他在扬州高明寺开悟的那个体验，在晚上要坐香要最后圆满，然后呢那个监香师哈、哦、拿着一个大茶壶帮大家倒开水，那个水一不小心啊烫到他的手，嘿，就那个被往下掉的那个当下，虚脑上大彻大悟啊，大彻大悟啊！杨菩萨，你能不能想象一下这是怎么样一个境界？你向往吗？你试过吗？我很想啊，但是碰不到。好、就是、，OK， 碰得到不碰得到，这就是你的运气问题。但是我跟你讲，这个是我们要借用那个荀子的一句话：“真机历久则入。”真机历久者，真假的真，积累的积，力量的力，长短的那个久，然后你就可以进去了。真机历，因为你这个人平常哈、哦，别人说碰你一下，或不小心踩到你的脚，你就骂三字经，很难听的三字，很生气的骂。这种人你有开悟的机会没有？每一个开悟的机会都被你糟蹋了，都让你变得颠倒了，所以。你要平常有人这样碰触你一下，踩你一下脚，骂你两句，你当时马上回归当下的清净的本性，在那个地方让你的觉性开发出来，你每一个当下都有大彻大悟的机会，这叫真机历久则入。我认为荀子这六个字是非常重要的啊，在劝学篇。我记得高中的时候啊，读的最多的不是佛经，啊，佛经是读了什么？读了那个
那个金刚经，哦，金刚经读很多，高中的时候。但是高中我花很多的时间，很去啊，我花高中花很多时间在读四书，然后四书再加一本荀子，是一个日本人写的注解，一个日本的学者对这个荀子啊做了很多相关的注解，这个我很受用的哈。所以我读了最多的书应该荀子读的是，用的功夫特别深，所以这六个字我特别印象深刻，真机历久则入。因此我们现在自己就是要去问说，那个我刚刚考这个央菩萨哈，一行禅师这个时候 U turn 的意思，是在告诉你每一个日常生活中看起来迷迷糊糊的那个不完全的开悟、不完全的觉知里面，你怎么从那个当中来把它当下来回转，然后你就走向开悟之路，这个是很重要的法门了。也就是说，你今天到课堂上，你最大的收获应该是这个，好，因为我们大家谈了很多法门了，但是这个是特别重要的，就是说，也许你是碰运气的，然后就到了那个转捩点、那个回转的点，然后你记着，在那个当下及时回转，而不是人家带着你转。你可能大部分的时候是很多人带着你转，有很多贵人，但那个不够。我们要做到在生命中我很多的转折点，我那个回转的点，我当下有大的受益，这个是特别重要的。哦，我想这个就是口诀，这就是用功的要领。哦，OK， 那么我建议你把这一段话再念一次好不好，因为我想很多同学，我希望能够在这个地方有新的领悟。一行禅师在一篇短序中提出了回转 U-turn 这个概念，在佛陀的真实教法中，完全的开悟圆觉是由不完全的开悟所造就的。这就是说，在你日常生活中每一个念念分明的身口意作为，已经蕴含了完全的开悟在其中。你不应该在日常生活中生活之外耗尽力气去寻找完全的开悟。假设你在波士顿与纽约之间的道路上开车，向北是波士顿，向南是纽约。如果你要往波士顿去，你就要确定你是向着波士顿的方向开。只要你是向着波士顿开，波士顿已经在你脚下。如果你向着纽约开，波士顿就不见了。虽然不见了，但只要你知道怎么样找个地方回转 U-turn， 波士顿仍是在那儿等着你。这条路上的每一个点都通往波士顿，这条路上的每一个点也都通往纽约。完全的开悟与完全的无明根本没有差别，它们相互包含。这几句话哈，是一行禅师很多开示里面我特别喜欢，因为这篇文章是我翻译的。我有一天在读那个很有趣的一套书哈，就是圣严法师啊，他出了一套《圣严法师全集》，一大叠的书啊，我竟然顺手抓了一本书起来看，哎，是师父写的这个英文书，叫《圆觉经讲记》的英文版。然后我就打开说，哎，我看那个圣严师父呢，他怎么讲这个圆觉经。没想到前面有一篇序言是一行禅师写，就是你现在看到这一篇。我就没想，哎，竟然当年哈，1995年一行禅师到台湾的时候，我安排一个行程，就请一行禅师到龙禅寺去拜会圣严法师，然后结了这个缘呢，啊，那么后来就有这篇序言，很短的序言，但是真是太妙了。我现在讲一下啊，
Boston 在纽约的北边，然后南边就是纽约。这里面这一段话最精彩是告诉你，当你开车往 Boston 的时候，往这个哈佛大学那边走的时候，你脚下的每一个点随时也可能变成往纽约的点。为什么？你在路口有回转的点，你都随时可以 U turn 啊。那这就告诉你啊，你生命中的每一个当下都可以是大彻大悟的契机，但每一个当下也可以是糊里糊涂、昏沉颠倒的契机。每一个当下，这是真的是太经典了。我们一呼一吸之间，你用功的方法对了，大彻大悟；用功的方法不对呢，昏沉颠倒，往三恶道走。所以这里在告诉我们说，所谓的悟跟迷其实都在这一念间。但是我告诉你，这里面没有两可的，这里面没有这个好像可以有这个迷糊的空间的。悟就是悟，迷就是迷。所以你怎么样抓住每一个当下，让自己保持在那个悟的状态，这就是用功的要领，好不好？好，我们再往下饶下那个央菩萨。九，种种业庄严的生命誓欲。1975年11月，笔者恩师方东美教授在华严宗哲学的课程中特别提到了东西方三种艺术文化。第一种叫做伟大鄙视的艺术 Art of Great Contempt。 第二种叫做伟大评价的艺术 Art of Great Appraisal。 第三种叫做伟大欣赏的艺术Art of Great Appreciation。 那么我为什么引述那个东美先生 这一段话呢？就是说透过华严经，他跟你讲这个整个无比庄严丰富的这个世界。那么请问你的立足点在哪里？你的立足点是鄙视，或者你的立足点是批评，或者你的立足点就是欣赏？你懂得欣赏这个世界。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个课今天讲的这个华严经的53参，要特别讲第33参的这个法门，叫喜目观察一切众生的法门，叫做种种业庄严。我们要有能力看到这个世界一切的这个法，哇，怎么这么庄严，这么美好，这么值得我们欣赏，值得我们赞叹。我们必须要养成这种正向的、积极的、建设性的这样一种生命的态度。我们知道有的人哦，生活中是非太多了，那这个是非越多，你自己心里就越乱、越困扰。那么我觉得最后的结论呢，我写了一首诗哈，就是说我把我理解的这个喜目业神这个法门，我写成一首诗。那这一段话请 Grace 来念一下。结论：种种业力具庄严，正行逆行无碍行，一念回转入法流，当下圆融十玄门。那么这四句话哈，是我综合我个人对华严经的这个学习，对华严经十玄门的这个理解，然后把它融合成为这四句话。那么我想请央菩萨带大家一起念一下，我再做一个说明。对，那个有一个是改一下哈，种种业力把它改成种种业行啊。我们一起念吧。嗯。哎，对，好。种种业行具庄严，正行逆行无碍行，一念圆融入法流，当下回转十玄门。当下圆融，
当下圆融十玄门。这个结论的一四句话，就是跟大家讲说呢，这个种种业庄严，这是习慕业神的法门。种种业庄严，那业什么？业行，就是随着业缘而形成这个业行，都有它庄严的意义的。那么我就把它分成三类，第一个正行，与道相应的正行，看起来就是诸恶莫作，众善奉行，正行。逆行，我们华严经的五十三参里面有三位逆行菩萨，明明跟你说无贪无嗔无痴，他偏偏跟你说要贪要嗔要痴。那这个是不是我们今天上课的这种，我就不细讲了。你要记住，你生命中有时候有一些因缘，然后你扮演的角色就是逆行道，逆行道。第三个什么？无碍行。什么是无碍行？喜慕业神的法门就是无碍行。所以他说为说清净法，好，这整个喜慕菩萨的这个他的这个记忆里面呢、啊，他在这个善财童子去见他的时候，然后他当时，请大家回来跟我，那个央菩萨，不是那个，请慧莲菩萨，请你回到第三个 page。OK OK， 就这里，谢谢谢谢，很好，好，我们大家一起念，请那两位菩萨来带大家。了知诸有海种种业庄严，为说无碍法，令其悉清净。这个善财童子哈、哦，多有智慧啊！他见到喜慕业神，听他说的这个法，然后总结成为这四句话，就说啊，听了你的开示，看了你这个教导的方法，所以怎么，我就了解这个诸有三有之间，三界之间啊，所有这个广大的这个众生们啊，种种业庄严啊。我最常举的例子之一就是什么，当我们看到吉普赛人在意大利到处偷钱偷旅客的东西，你怎么看待？哎呦可恶啊，你犯了这个盗戒啊。可是我们再从另外一角度去看，哎呀，他如果偷了东西偷了钱偷成功了，可能小孩上学就有学费了，吃饭就有饭的吃饭钱了、啊、你了解我意思吗？你不能从一个单一的一个标准说，你看你犯盗戒可恶哈、哦，你犯盗戒你下地狱什么之类，这样讲很容易啊。可是你把菩萨的悲心抛掉了，这样好吗？所以我觉得喜慕业神的法门是教我们一个正向思考的态度，看一切众生的这个业行行为都有他一个好的动机在那个地方，所以看他这样一个善良的动机，然后我们再去看这个行为本身的一个价值观，我们就更多更大的包含包容。所以因此呢，喜慕也是讲了法什么无碍法，心无挂，无得无失。为什么？种种业庄严啊。那所以因此我要跟你说的无碍法、啊，那么这无碍什么？令其息静，让他的心永远保在清净的状态，回归清净。不管你的行是什么行，不管善行恶行什么之类的，总而言之，让你的心回归清净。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在最后我那个记忆里面啊，就我总结的这个记忆四句话里面，为什么我会说正行逆行啊？逆行绝对是反向的无碍行。我们要把这个正行逆行最后回归到无碍行。因此我们要用功的要领在哪里？一念回转，在那个当下这一念里面找到一个回转的点 U turn 的点，然后怎么入法流，你的所做的一切最后都回归法性之流。然后最后的结论大家跟我念一下，当下圆融十玄门，当下圆融十玄门。
那么这个十卷有什么？就是我们现在讲课啊，华严十卷啊。那这个华严十卷在这个疫情这么激烈的一个运转的这个瞬间呢、啊，我怎么样能够圆融这个十卷门，而且在这个当下，然后让这个十卷门，让我们可以在当下一念念不断，可以找到一个 U turn 的点，一个回转点，然后回归到法性之流，完全的进入成佛之道。好、哦，这是我这篇论文呢、啊，在8年前为那个华严联社写的啊、哦，也是我个人研究华严经的这个，我总共写了8篇的论文啊，这其中一篇呢、啊、哈、哦，我觉得这个在我们今天面对疫情的时候，我认为这个论文有它很多相应的这个地方。好、哦，那么我想我们不想。要不要对我们这个论文来分享一下你的感想好吗？我觉得老师的这篇论文啊，就是对这个个人的修行啊，非常有一个指标还有方向。因为到最后的时候啊，那个结论啊，我就想到一个偈，就是理事圆融就会事事无碍，就是让我想到这样，就是凡事啊，其实它都有一个迂回的一个空间，就是遇到事情的时候不一定要就是要一直撞上去撞到墙壁这样子、你可以转弯嘛，转个弯就回来啦。老师是这样吗？天地无限宽广，哎，是是，哎，那个听一听那个 Grace 的心得。Grace， 我记得30多年前，1984年的时候，第一次听到老师讲这个《华严经》，那个时候呢，美国的我们的亲爱的 Alice 呢，哦，她是上课是勤做笔记。他从他那个高级的名牌皮包里面拿出来一本他的那个手抄本，上面呢密密麻麻的，他就是给我看，你看你看，种种业行俱庄严。哎呀，当时这句话似懂非懂，但是呢印象非常的植入心田。后来其实这句话的感受最深刻，我想在座的央菩萨、慧琳菩萨应该都跟我有同感，因为我们经常去关怀尼泊尔的教育，我们去印度关怀他们的一些佛行事业。因此呢，就像如同刚刚老师说的，你当你看到一个妇女，她可能呢爬了你的口袋，拿了你的钱，那么在我们没有学佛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很生气。可是当我们学了佛以后，特别是你去观想到这个种种业行俱庄严的时候，你可能看到他手上抱了一个7、8个月的 baby， 手上还拖了个2岁、3岁的小孩，流着鼻涕，然后后面可能很难想象他家里头可能还有老的、小的。所以呢，你会觉得说，好吧，我希望这个我的这个善钱呢，我这个亲近的这个钱，我希望也能够带来给他那个法的力量。我希望他有因缘，将来能够福跟慧都能够有因缘可以接收到。所以这个我这篇文章，我是从种种业行俱庄严来切入。那后来呢，正行、逆行、无碍行，我觉得我们在贪嗔痴慢疑的过程里头，特别是这个逆行，这个忍是非常难修的。同时其实是这个夫妻生活，或者是我想大家都会有同感，当你很生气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去让他一念回转，然后呢转入了我们的这个六波罗蜜法性之流，而能够当下圆融。特别是这个十玄门，我们这一次一开始的第一堂课就讲十玄门，哇，那真的是太玄太妙，
所以我觉得这四句话呢，就如同杨菩萨说，真的是一个我们学佛的一个指标。我个人是深受法益，所以也希望能够把它传播出去，把爱传播出去，把法传播出去。愿正法久住人间，非常谢谢阿弥陀佛。我想请问一下那个慧能菩萨，我们现在可以请洛杉矶的那个艾瑞斯菩萨来分享吗？大家好，我也是在37年前在听到老师第一次讲华严经五十三参，听到种种业力俱专严，那个时候就觉得佛法的智慧真的是不可思议，所以到现在我还是对华严经非常的着迷，尤其是能够在老师这样子的剖析讲解之下，我觉得很享受，非常感谢老师您的智慧带领我们进入华严境界。那这么多年来听了这么久的华严经，那今天我觉得我要分享的还是最简单的一句话吧，碰到任何境界的时候都要正向积极思考，然后就当下圆融十全美。好，谢谢各位。 OK 啊、我们这样哈，今天难得的把我们上海的一个大菩萨哈，把住持菩萨请来了。那这个住持菩萨哈，跟我们大家都非常有缘哈。你无法想象他去过北印度的 Deer Park， 然后去了中山布吉的道场，然后认识很多朋友，然后他离开了那个 Deer Park 之后呢，他就往南跑，印度往南跑，去哪里？跑去佛陀成道的普利切耶，然后找不到地方住，我说很好，现在我们央菩萨哈带了几个台湾的朋友就住在普利切耶，所以我就联络这个央菩萨，央菩萨马上帮他找到一个租的房子哈。那这个是真的，这个缘分是不可思议。那么那个住着今天很重要，是因为我觉得在疫病期间，我们现在几乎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相信这个西医的这个治疗，包括用疫苗啦、等等这些。但是我其实在我内心我一直强调，我们更重视怎么样在亚洲两个医学的这个主流，特别是像东边就是我们中国，西边就是印，怎么样在这两个 system 里面哈，那能够产生正向作用。然后很感谢在这一段时间，我们住持菩萨透过英文做了那个 YouTube 的一个影片啊，去分享你只要身上知道怎么按两个重要的穴道，你就可以避免这个疫情对你的攻击。所以这份我今天难得请到我们住持菩萨，那住持请你上线好不好？大家好，谢谢老师的也很高兴能在这个老师们这个东京的这个现场能够聆听，就是现场聆听老师的这个讲法，非常的非常的开心，非常的受用。然后这个关于这次就是肺炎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就是他我其实也是从就是疫情的时候开始来就真正的学习，就是开始有机会学习中医，然后包括能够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快速的一个爆炸式的学习，我觉得可能也是一个因缘吧，就是也是一个成熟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时候。然后关于这个就是肺炎的就是关于这个病机的分析呢，我们就简单讲肝血分的一个会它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呢，会犯到我们的脾胃和肺这样一个问题，所以它的定义就是在肝里面的一些火。那所以说呢，肝的话呢，我们是在足厥阴肝经，以及说当然就是肝跟厥阴是在一起的。那么所以说我们这个师门就是会有一个就是针刺或者说用那个手指来按，就是我们足厥阴肝经的一个行间穴，这样的一个方式来预防，就是或者说来消除我们体内肝上的那些火。那么当我们把这些火去除掉了以后呢，那就其实也意味着我们得到了一次相当于一次保健，或者说得到一次疫苗的机会。所以我自己
虽然在大陆就是打疫苗还是蛮容易的，但其实我们并没有打疫苗，因为我相信这个，我们这个中医就针灸这方面能够给我们带来的一个帮助，所以我也就是对中草药也比较有信心，所以到现在为止，我自己的一个打疫苗的方式就是会给自己进行一些，就是行间穴的，按摩或者是针灸，以及说在今年考虑到今年五运六气的变化，那么还有一条是手厥阴心包经的一个穴位叫劳宫穴，那这两个穴位如果大家了解的话，其实它都是属于火的性质，所以说我们在这个穴位上取穴，叫微微的得气，微微的去针刺一下，能够那就能起到很好的效果。那我来演示一下我们的这个穴位在哪里。其实首先足厥三经的位置。柱子菩萨，那个我想麻烦你一下哈，你可不可以先拿两张纸，把这两个穴道的位置写在那里，然后秀给大家看一下，因为我想不学中医的人可能还听不懂这个穴道的名字，好不好？老师的建议非常的好。这样我也做了一个，我正好也有网上找了两个就是照片，然后我把它发在那个 LINE 的群里面，可以请。对，发照片是其次。我意思说，你现在先拿简单的两张白纸，然后用那个粗一点的笔，把这两个穴道的名字秀给大家，这样大家会更有印象。然后接下来就做这个示范，你看这样方便吗？我们有足够的时间。可以可以。用纸是吧？我来准备一下。好，可以可以，没问题。白纸就行哈，好不好？好。好，我现在就开始写。好，谢谢啊，辛苦辛苦。第一个穴位我会演示的是。这个行间穴啊，行间穴，行间穴的位置。那先做行间穴的那。那我现在就开始。嗯。对，行间穴的示范，它在足厥阴肝经上，就是大家能看到我的这个脚对吗？看然后，其实非常简单，脚这个穴位，我们的大拇。脚的大拇指和脚的就是第二个指，它打开以后，它这边会有一个连接的这样一个地方，其实它的穴位就在这个大拇指跟二脚趾的这个位置里面，就是我现在画了一个点的这个位置，这个就这个点的位置就是行间穴。那怎么按？这就是足厥阴肝。按的话，我们可以用食指，或者说用我们的大拇指会更加有力一点，我们可以这样。这样按照我这是左脚对吧，我这是左脚，左脚的话呢我就按照那个叫顺时针的方向去按会更好一点，当然如果不是如果就是说是直接的这样有意识的这样一下一下的这样按压也是可以的。那么其实很多人如果你的肝脏或者是肝胆这方面有一些问题，或者平时比较容易生气啊，或者怎么样，你可能在按到这个穴位的时候会发现好酸好疼啊。那其实那就是恭喜大家，这是好的事情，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并不知道这些穴位它会疼，所以也不会想去按。那当你发现这些穴位疼，然后你去按的过程中，其实就是帮助它把里面多余的这个，或者是它可能堵着了，或者是它有一些多余的邪气能把它释放出来，那这是一个好的事情。那么当然，如果大家懂得用针灸的话，那就是在这个地方直刺一针，大概在两分，就是说非常这样的一个，就是非常非常进去浅刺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是然后转两圈，然后拔出来就可以。那当然，这个是如果您在就是懂得这个针刺的方面的话，可以采用这样的方式，那就是更好。OK， 那这个穴位演示大家OK 吗？那我们就是说还有一个提醒，行间穴啊，大家跟我念一下。所以间穴，左脚和右脚，我们有两个穴位啊，然后所以做完左脚再做右脚就可以了。两只脚都要做。那第二个穴 ，OK， 第二个穴位是劳宫穴。这个穴位我相信大家都听过它的名字啊。劳宫穴，那劳宫穴的话在哪里呢？这个就是我们师门这边认为，就是我们是根据那个资生经里面的讲法啊，就是我们当我们的手伸出来以后，然后微微的握拳，然后握拳的时候呢，它在我们的这个无名指跟食指的中间，基本上就是在我们会偏向于无名指这个位置，就是我们
或者说我们的中指的这个位置，那会有一个点，对吧？打开来，然后在我们的掌的这个掌横纹，那掌横纹差不多就是这边一个纹，这边一个纹，就这根线，这根线上，这根线上。那么如果说我一般会用这个直接食指，这个就是直接这无名指和中指。那么我这样去取穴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有一个凹进去的一个点。那么这个凹进去的点，就是所有的穴位它一定是有一个凹陷的，所以说在这个凹陷的这个点这个位置呢，你去找一找，就是其实是靠近中指，中指偏向无名指的这个方向的这样一个有一个凹陷的。我现在这个凹陷我这样已经摸得很明显了，大家可以自己试试看。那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就是是不是？我想问一下那个我们 Alice 有没有抓到要领，有没有听清楚 ？Alice， 请你回应 Alice。有，你有抓到要领吗？有没有要问的？常常按呐。哦，你常常按了 ，OK， 所以你也帮海心仁波切一按哦。有。OK。那个，请问 Peter 有没有抓到要领 ？Peter。这个。有在看。OK， 你抓到要领了吗？应该我写下来了。OK， 很好，好。那个柱子菩萨，请你继续。OK， 那就是说我们还是放在这个凹陷的位置，我们用手去推。那这个是其实手厥阴心包经这个位置呢，当然就是它是从中指这边来的，所以说其实它是沿着这个中指往下慢慢往下，那么它会运行到这里。那么运行到这里的时候，它可以偏向我们食指的位置啊，这个位置有一个凹陷。那么我们也同样按，如果说平时心脏不好的人这样子，或者说有一些心火的话，你这样按其实也是帮忙消除这个心包上的那个火。那么就是说这个也是可以帮我们对于有些心脏问题呢，就是有一些预防啊这样一些效果。所以说一样的，如果你按的有点痛，那说明他这个问题就是有一点点，就是比较就是更需要你来按一按了，就是这个道理。就是这个地方给他可以就是上下可以去按，当然我们就是找到那个有痛的地方，可以把它就是仔细按开。那对我们来讲，就是不管是对心脏也好，以及说对于我们预防这个火在厥阴经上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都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预防。那如果是针刺的话，可能就是基本上我到目前为止我就扎过两次吧，就是从其实也就差不多我。频率的话就是三个月就做这么一次也就可以了。那么我就这是我自己的一个经验。那大家如果一个星期能按个想到就按一按，可能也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预防，就是一个手上一个脚上。那个柱子菩萨，我觉得很清楚，你的意思是说哈，脚的那个行间穴左右脚都要做，对不对？你有听到吗？行间穴有两个，劳宫两个，所以啊，劳宫也是左右两只手都需要做。对对对，很好。那我想再请问一下，您刚刚提到说，不管是脚的那个行间穴，或者是手的劳宫穴，目的都是为了要消除我们的心火，是不是？上的是心包，脚上的是肝经。但是他们都属于厥阴经，因为手厥阴和足厥阴，但是他因为这个视讯哈，它有点声音有一点 delay 哈，所以我再确认一下，你说这个手跟脚的这两个穴道，那么按它的作用，你可不可以说慢一点？它的一个对治，它的功能，一次要按几下？ Okay.一次要按几下？那个对，同学在问，说一次要按多少下？每一次要按多少下？请问我可以有听到吗？我有听到。那这两个穴位，就是它都是为了帮我们把那个就是。
肝阴分的这个血就能够先提前相当于可以把它释放出来，那这样的就是达到了预防这个新冠的这个的目的。那么当然就是说，如果因为它这两个穴位，一个是在左脚上的，是在肝经上，所以呢它能帮我们去除肝上的一些火。那么手上的这个穴位呢是在心包经上，所以它有兼帮我们把心包上的火能够就是释放出来，那排出来，所以说它也对我们的心脏和对我们的肝脏也有一定的保健作用。我想讲的就是这个。嗯，那个同学有没有疑问要提出来问的？那个陈老师在问说大概要按多少下，按多久？我想一个穴位一分钟左右应该就可以了。一分钟左右就行，一边一分钟左右，是这样吗？听不到声音。对，就这样就可以。如果自己下边来帮忙，我刚如果自己下不了力，让朋友来帮忙，力道大一点也。如果按到痛的话，就是多按几下就不会痛了。嗯，多按几下就不痛。好好，太好了，太好了。不通则痛。那请问一下，那个智者菩萨在饮食方面，你有没有什么提醒？饮食方面，除了这个穴道方面的话，我觉得就尽可能的吃素，因为但凡是肉，特别是鸡肉类的，它会容易让我们产生火。所以说建议就是就在饮食上接，但是也要有一些营养的大，比如说种子类的物和根茎块以及应季植物，这都是非常好的，就是遵循这样一个规律吧。然后还有就是尽可能会有条件可以使用有机的一些食材，这样的话也是我们对于就是农药化肥的一些一些感。当然就是说对，其实跟我们日常的一些饮食没有特别多那问题的。如果大家在吃素的情况下，我认为就保持就可以。哦，还有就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凉茶是非常好的一个预防，比凉茶像这个穴位的一个广东的凉茶，这是不是凉茶？那凉茶非常好。就说王老吉啊，是那个加多宝能买得到，可以去，这个是现成的。那如果说在接触到那些凉茶的话，也可以，也可以的，可以定期喝一些凉茶。嗯、非常感谢住持菩萨哈、哦，那个我希望今天你能够上线，对我们意义非常重大哈、哦，因为第一个关于这个手跟脚。手上的劳宫穴，还有那个脚上的行间穴，这两个穴道的按摩，我想我们觉得困难度不大，哈、哦，就是每天要经常练，哈、哦，是要经常练或者每天练一两次就行。每天一次就可以了，老师。每天一次就会 OK， 好，那就更单纯哈、哦。好，那我想那个住持菩萨，我在想请问一下哦，你不断的提到心火、肝火。是为什么会特别提到这两个心火跟肝火的概念，跟这个 COVID-19 的这个疫情有什么特别的连接？对，因为从我们对于这个我们就是我所学的中医的这个推来看的新冠疫情，就是我们肝的肝血，然后它的我看到了克脾胃和不产生的这样一个问题，所以说就如果这个病，就是我认同，就是说那所有出发点都是因为对于这个病机的考虑，所以是在肝是雄精嘛，那厥阴经的火，那可以这么认为，因为那一个是2020年和2021年的这个五运六产生一些变化，所以特别的加到了一个劳宫穴，这个在去年是没有劳宫穴，是行间穴，那么加了一个劳宫穴，因为劳宫穴它是厥阴经，手厥阴，它跟肝经是有相似的，因为它都是属于厥，所以说
就是大概是这样一个，从这样一个角度，去选择的穴。非常谢谢我们柱子菩萨哈。现在因为时间已经接近十二点，然后我想我们联络一下黄医师，因为他十二点要上线。在黄医师上线之前，那我们请旧金山王大姐，你可能影像出不来哈，可不可以请你现在上线，再用你的那个语声音的部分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谢谢你。OK， 你要我说什么呢？哎，我们一直在上课啊，所以现在就对这个上课这个心得的分享，包括说我们之前也很希望说。我跟你讲，刘老师，哎，我在听。你知道我一直不是在台湾，我在美国已经50多年了，所以在台湾的这种国语的这个表达的这个方式啊，我有点缺陷，你知道吧？所以呢，我只能说，我想到什么我就说到什么。那我现在正在看的你，我们在台湾在研究的这个一行禅师的这个叫什么这个 Reconciliation 的这一本书。那我看了这一本书啊，已经看到第五、第六那个。page 不是 pages， 这个，叫什么？他的那个已经到了第几了？反正看了差不多一半了。那么我有一个心得。请讲，请讲，王老师。我就有一个心得，我就觉得这个一行禅师啊，他从这个，深入去探讨，你本身的这个孩子内在的这个孩子的。他这个病情是从哪里来，然后我们要怎么样去找他，把他找出来，然后医治他，这个跟这个病情我觉得有一点相关。因为你从他的书里边讲到你怎么样去深入，怎么样去把他挖出来，怎么样去治疗他，然后呢再探讨到你的那个先人，就是你的上辈子的这个祖先，他们传下来的这些那个病情啊，什么心态啊，各方面的这个对你的伤害，我们要怎么样去治疗他，怎么样去跟他互相的去了解他。那我长话短说，就是说从疫情方面来讲的话呢，对我们来讲，如果好好的看这一本书的话，你可以觉得说疫情没有什么恐怖的，疫情本来就是它就是一个情况，那么它是个病，那我们呢就是要懂得怎么样跟它相处。那我觉得这个是最主要的，就是说现在全世界都是这个为这个病情在烦恼，那我们可以就是说去探讨，去跟他相处相慰，应该没有什么好恐怕的。我就讲了这个，因为这要深入的话，要念出来这个一行禅师的这些各个配角。那我看完了以后再写一个东西好了，好吗？非常好，那个王大姐今天讲的哈。有两个重点我想特别重要哈。第一个就是我觉得王大姐给我们一个讯息，现在全世界尤其王大姐在旧金山哈，那旧金山对我们意义是很大，因为这里是过去陈建民在这里闭关超过15年的地方，最后陈建民往生也是在旧金山，就在那个王大姐住家旁边那个伯克利旁边呢，应该就是那个区块哈，在UC伯克利，在加州大学的这个分校，这个伯克莱分校这个附近哈，他那个官房就在伯克莱加州大学正门口，有一个邮局的旁边，好，所以我觉得旧金山对我们意义是非常重大，而且我们那个时候亲近陈上师的时候，因为我在美国没有车，常常都是要劳驾我们王大姐哈，
还有一个欧文师兄老师的，来带我们跑来跑去的。那么我觉得王大姐今天还谈到一点，就是说我们如何与病共存。那个大姐可以听你谈谈这个与病共存这样的一个你的态度呢？我就觉得它是一个，也是一个生物，你知道，那我们没有必要去恐慌，或是说对它的恐惧，我们处之泰然。从这个一行禅师的这个书里面，他一步一步的教你怎么样去探讨你自己的这些weakness， 那就是说你的weakness 怎么讲，弱点，对，你的弱点，你的这个余生带来的这些那个缺陷，那么你慢慢的去了解它，然后去安慰它，去那个跟它共处，这个跟这个病情，我觉得有一点相似，那么就是它也是一个我们不喜欢的这种疫情。然后呢，跟我们的身上的这些病例或是这些缺陷都有一点关联。那么我们以这种慈悲、那个喜舍的这种心态去对待他，去安慰他，去跟他共同相处，他不会伤害你的。我是这么感觉。那个大姐啊。你这个因为这个一身功夫哈，然后每天都在修炼，在打拳，然后在练功。可是我觉得这么多人，尤其在美国，那个确诊的人都已经超过1000万以上了吧？可能到3000万。我看到昨天一个数字，好像到3000万。那像这样情况，我觉得一般人确诊的人不可能讲得像你那么轻松哎，那怎么办？这个是个人的态度，我觉得。大姐，因为你修，大姐，因为你在修那个藏传的法修这么多年哈，你可不可以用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修持跟你现在对待疫情的态度怎么样去连结？我就觉得你走你的路，他走他的路，你晓得，你修持你的，对啊。我就觉得是这个样子。你比如说你，从这个藏传的佛教来讲，它就是你有一套一套的到了一个程度，你可以realization 的什么悟道，那么你能够解放，那禅宗啊、密宗啊，还有这个显教都有这个教导的程序。那么你觉得你的心能够定，那么你就不会接受到任何的这些伤害。我是这么觉得，这个有关联的，这个跟修法有点可以相连的。为什么会跟书法有关？修法哦，修法不修法，就是说你 okay. 你自己要保持清净。保持，心要定，然后不要受外面的干扰。那个我请Grace，你来回应一下王大姐刚刚这几点开示。我请那个我们大姐哈，曾经那个时候为了一行禅师到大陆去参访，然后跟 Grace 两个一起到了终南山。那是2011年的时候。到华山哈。那么你简单的回应一下那个大姐刚才这几点话几句话。大姐，您真的是我们心目中永远女侠王秀大姐啊。大姐除了这个一身功夫啊，别叫我惭愧了。是大姐的大雁气功哈，都两度专程回到台湾来带领我们。那么除了大姐一身的这个气，你要说精气神，大姐的气是永远都是您听她的音声那么洪亮啊。那么除了这个精气神的气，外在的身体的健康，最重要大姐的那个心灵上的 energy 是
来自于大姐不断不断的几十年不间断的修持这个藏传佛教的一些法要，像她每天都做斗玛，那么这个供施食指，然后呢每天呢要依据他那个上师的交代，他的早课晚课从来不缺席的。我想这样带来的一种法性之流的那种源源不绝的那种 energy， 因此呢，大姐刚刚说的一句话，我觉得很重要的关键。大姐，您说要保持您心灵的清净，哦，这个心灵的清净，那就呼应到我们第二集华严十玄的这个第二集的时候，我们的黄世明大夫有说到，他说呢，当您的心灵的力量很大、很清净的时候，那个这个无量极为大种，我们的那个病毒呢，他看到你，说不定他反而怕你，他觉得你不是他要的这个宿主。就是你不是他要的那个 body， 说不定他还不但远离你，有一天呢，你还回向给他的时候呢，他还回来做你的护法。我想在第二集黄世明大夫好说得很清楚，我想这个也呼应到大姐您刚刚说的这一席话啊，正好可以相互回应啊。几万公里外的大姐，好，旧金山大姐和台湾在南部台南的黄世明大夫的这样的一个说法，我觉得正是一个修行人给我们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一个心灵的一个修持的一个法药。非常感谢大姐，我非常受用，阿弥陀佛，谢谢大姐，谢谢。那个，请那个慧玲，你 check 一下那个黄医师是不是已经上线，请你跟他联络好吗？黄世明大夫。然后我们现在在那个黄大夫上线之前，我们现在念一段很重要的东西哈，这是过去陈建明上师哈，他在面对各种的这个疫病啊，各种的人生有些挑战的时候呢，那么这个陈上师特别写了一个有关，就是那个做烟供的时候要做了一个回向文。那这段回向文，我想请 Grace 跟那个央菩萨来带大家一起念诵哈，因为这个是很殊胜的一段那个回向文。念诵的时候，请大家合掌啊。那个大姐，你先请讲，你讲完我们再开始。没有，我就说有那个黄老师、黄医生还没出来之前，我就分享一分钟我的感受，就是说不是感受，就是说我的这个见解，就是说一个人呢，我们学佛常常讲的佛就是我就是佛，那么。在这种观念，在这种那个知觉的当中，我们要去体会，我们就是主尊，我们就是本尊。那么，在这个本尊这么强大、这么有力量的这个身体，病情和病，这个病毒啊，绝对不会攻我们的。我们要时时保持的这种想法。显现你自己的这个本尊出来，这种力量会很帮助你的。啊，谢谢，我是这么觉得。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前几天呢、有在念那个第一堂课，就念那个中山佛学边，就关于本尊哈、这一些很重要的开示。那么同学们做出很多正向的回应，这很好。那难得我们今天有王大姐来提醒我们哈。你要有升起一个本尊的这种自信，这很重要。那请那个央菩萨跟那个 Grace， 你们两位来带大家念，这很重要哈。用最大的诚心来念，哈。请大家请合十，这是陈建明上师的回向颂。央菩萨，请。愿法界一切天神。一切药叉及眷属领纳此供施食指，愿于前世及眷属无病长寿得自在，
功德美誉及善种，善妙受用，贤感德，特于习灾之事业，其为助办事成就，事成就，具事本愿，具事本愿，为守护，为守护，各种成就其助办，非时非时死与非时死与诸为缘所消灭诸魔障等，即消灭诸魔障等噩梦，噩梦与彼二相等，其免一切凶恶事，世间安乐合家风，五谷银灯法增长，贤善妙乐悉圆满，其垂随遇皆成就，特别本区之三神欢喜此供常守护一切法事皆如意，一切邻居皆和睦，主眷健康定力强，所发善愿悉成就，盗贼车祸与火灾永远不生常护持，偶有不知过失，其能安忍而赦罪，昼吉祥兮夜吉祥，昼夜六时恒吉祥。萨杜萨杜萨杜，非常殊胜，非常殊胜。我们现在就是要等那个黄医师能上线，因为他今天对着那个斗六的那个病患哈，在做那个视讯的那个诊疗。那我们在等候的这个同时啊，我想那个刚刚很感谢那个王大姐提醒我们，就是我们要升起一个本尊的这个自信。那我也希望王大姐有时间看一看我们仁波切哈，对本尊哈，本尊以及呢杜母时代的这样一番开示啊，我觉得很重要。我就觉得说，那个上次我们上课也提到过说，为什么这个力度母他会以21度母的方式来呈现，甚至用中山不记的话来讲，他可能是无量数的这个度母。那我就想起这个当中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那个一行禅师写过一本书哈，叫做 One Buddha is not enough， 一尊佛是不够的，就是说要这个帮助无量无数的这个众生，我们需要很多人呢发心做佛啊，来帮助很多很多的这个众生啊。所以我就说 One Buddha is not enough， One Thala One Green Thala is not enough， 一个力度也是不够的。所以我们需要这个时代啊，我有一次记得一行禅师在2005年回到越南的时候，他在越南的那个我们叫西贡嘛，现在叫胡志明市，他在胡志明市有一个寺院做了一场演讲，那个演讲我印象非常深刻，因为那天讲的题目就是弥勒菩萨的降生。然后他怎么讲，他说将来弥勒菩萨来到人间， He is not coming alone， 他不是一个人自己来的， He will come with the Sangha， 他会带着僧团，以僧团的形式 in the form of Sangha， 以僧团的形式来降生人间。哇，我太喜欢这句话了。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不管是讲力度母，讲种种的护法神，讲种种的这个神明，我觉得都一定是跟很多的这个护法这个有缘的众生呢、啊、一起来降临人间。所以今天为什么我们在教室里面那么呈现给大家力度母这个唐卡，我们是用力度母来曼陀罗，
那为什么以曼陀罗形式呢？利度摩是本尊啊，但是呢，他降生到人间，在帮助众生，他是以曼陀罗的形式啊，以无量的无边的这个曼陀罗，那么以所有有缘的众生一起来圆满这个救度众生的这个任务啊。所以这个唐卡是我们不丹的朋友带到台湾来啊。那么他回去前一天啊，他说 Dr. Yu 啊，我有些唐卡这个处理不了什么，我说没关系，你通通交给我啊，我来，我们有这个福报、啊、那么来接受这个唐卡。所以这是他当时留在台湾一幅特别好的一幅利度摩的唐卡。那么这是我们今天的这个福气。然后呢，我在想，在让黄医师上线之前，我想特别要请那个我们央菩萨来分享一下，您今天来协助我们课堂处理这个功课的一个心得，好不好？哦，好，那个今天呢、啊，就是一开始，来到课堂的时候，我就是先跟红军学习这个连线的问题，因为之前都是红军跟慧灵菩萨在线上协助老师。那么今天的连线啊，我觉得到目前为止都还蛮顺利的。嗯，只是就是比较可惜的是，一开始的时候有一点小小的一个，不谈瑕疵。哦，不谈瑕疵。瑕疵是正常的，有漏世间吗？哦，好好好。嗯、那么就是。哦，好好 ，U turn 哈，对。U turn。对，我今天就是学习到这一句话，我觉得蛮好的。凡事都可以 make U turn， 我觉得蛮好的。Yeah. 对，不完美是涵盖在完美里面的。对啊，我会把这句话谨记在心，所以就是不要常常跟自己的内心去 struggle， 去挣扎，去那个，对啊，嗯，老师对抗争，那这样子人生就会变得慢慢的很圆满。那。上次这个回向记，因为你对密传的这个佛法特别有心得，是跟你上一次你那个回向记好美 哦，你上次对那个密集妈妈，对密集妈好好听 哦，对，那你那个从来不知道你会唱歌呢，没有啊，那次老师小看我们，老师太小看我们，没有啊，那这是一个我不会小看，嗯，对啊，就是也不要太大看，其实那个我会唱那一首，那因为是十年前。仁波切就是要我们去上那个菩提道次第广论。请等一下，那个如果说是陈建明上师的这个回向记，你可以用密集码的那个 melody 来唱吗？你要不要唱一遍？你继续联络一下黄医师。对，然后就是我联络的时候，他可以唱。那个黄医师已经上线了。哦，上线了，上线了。哦，太好了，太好了。黄医师已经上线了。对对对。哇，太好了。对，是是，好。欢迎黄医师。大家应该是美国是晚安的哈，还有早安，大家午安晚安，然后白中午好 ，OK。六十吉祥，六十吉祥。那个黄医师，我想第一个要跟你谈的是说，宗萨仁波切最近出了一本新书，那我把英文版发给你，不知道你有看到吗？名称是什么？Poison is medicine。 哦，你只给我 title 就这样啊？没有，我整本书那个 PDF 都传给你了。哎呀，对不起，我没有看内容，我只看到 title。 那 OK， 没关系的。但椅子就是相等了哈，椅子就是相等，所以 medicine is poison， poison is medicine。 我现在就想请你谈这个，你从一个专业的医师的角度，特别是像疫情这么严重的时候，我记得当时我跟你分享这本书的书名，然后你跟我说：“哎呀，就是这样子啊，这个疫苗就是病毒啊。”那你请你来专业的角度来说明一下，为什么你当时的回应是这么一句话 ？OK， 其实这么多年我在看药这件事情，它的定义其实就是比较强的
作用就这样。那尤其是在就是一个外在的物质，无论是地水火风，无论各种物质，然后对你这个身体的这个影响，那这个影响呢，其实应该来讲就是说从空气啊，从食物啊，这些影响都是属于比较生活的影响，那从慢的影响，那其实你也知道佛教里面常常讲说是药食药食，其实食物在某个角度上面就是药，药就是食物，其实是这样，那只是食物的一个作用上面的时候，它是比较偏向缓慢，然后比较偏向比较持久性的事情。那这件事情在东方的反应里面，就是尤其是佛教里面常常用晚餐的时候用药食，那当然药食本身还有其他的重要的意义，也许等一下尤老师可以再多加的补充，就是让大家做一些修持上面的一个勉励。但是我看药食其实药就是食，那这方面呢，尤其是在世界上面的传统里面，大概最常见到的应该是韩国这方面发挥的很彻底哈。韩国这方面发挥的很彻底。那譬如说，韩国第一部最重要的这个电视剧，就是开启韩国电视剧的最重要的就是那个李英奈演的那个大长今。那其实你看他就把这件事阐述的非常的清楚。因为大长今他本来是膳食的宫廷的膳食，后来他又学医，那所以其实药跟医是合在一起。那今天的谈到今天的西方的 medicine 这一句话，其实带有的是一种比较集中、比较急迫、比较强的作用，就这样。那既然是一个作用是集中强跟的作用的时候，就不是一个普通性的保养。那换句话就是说，你那个地方已经长久累积下来，已经缺了不少东西，那或者已经发生了很大的问题，那所以我就用比较强的一个作用的，大部分都是用物质，然后或者是吸各种吸的物质，尤其是吃的药，用强的作用再给你，那给你的时候马上去修正你现在的紧急的状况。那这样的强的作用的时候，它绝对是会带来的一些不完美的一些杀伤力，尤其是在制作的过程中，如果考量的不是那么清楚的时候，譬如说我们最简单的例子，现在的疫苗等等这些事情，它一定会有附带着一些你意想不到的事情。那所以呢，你用这一端，你用在它的正面，但是它一定有它的，只要是法上面它一定有它的反面，那个反面你还是要去处理它。所以呢，你在药量上面的时候，药的地点、药的方向上面的时候，要用的 just make， 而且量刚好，时间刚好，那就是用药的一个奥妙之处。这是对药，因为它永远就是比较强的动作，所以它永远就是有可能产生副作用。所以真的是比较厉害一点的医师的时候，当他要下这个药的时候，脑袋里面就已经很清楚的知道这个药可能会产生哪些种种的副作用。那些副作用的时候，我如何避免，或者是减到最低点，这就是在下药的人上面的时候应该有的。所以你说药就是毒，毒就是药，没有错。那其实很多像台湾最有名的这个很多的那个麻醉药的使用，它其实是从那个毒蛇的身上去看到的。所以呢，从广义的角度来看，世界上没有一样东西不可以做药，每一个东西天生我材必有用，一定是可以拿来做在某些特殊情形之下可以刚刚好对得上。但是要对得上，任何时候你都永远要小心它的副作用，如何把它降到最低点。所以对不起，那个内容我还没有读，但是从这Poison is medicine, medicine is poison, 其实标题下的好棒，就是我颇有感觉，就这样，这是从我直接的感觉提出来跟大家分享，不知道后来尤老师看到的书本的内容是不是类似于这样的情形。
那个以上，谢谢。这个仁波切这本书哈，他其实写的很有意思的，但是他的这个题目其实主要是要解释说，为什么这个密圣的这个在西方这么流行，可是造成那么多的这个误解，所以他就用这个药是毒或者毒是药这个概念来诠释哈。我想这是他的方便上。这本书我也问过说什么时候会有中文版出版哈，那我想应该会很快啊，应该会很快。那黄医师，我要问你第二个问题好吗？黄医师 ，OK， 请问哈。那个你上一次上课的时候跟我们强调说，这次打疫苗一定要大家好好的做放生回向，还要吃往生咒，你可不可以把这一部分再跟我们大家重新再这个说明一下，为什么回向这么重要？其实是这样啊，就是说，因为其实这也是大很少的人去注意到这个事情，因为大家一心就想说我打下这个东西对我多少的好处，那这个是整个所有的动物所有的生物类就是会希望说能够一种叫做 living driving， 一种生存的一个 driving， 这是很自然的现象。但是其实大部分非专业的人很少很少看到说，其实这件疫苗这件事情它所有的制作，无论哪一家哪一家哪一家的制作，如果呢有经过实验室做过实验的人就知道，其实所有西方尤其是这些菌类这些滤过性病毒的培养，这些培养的过程中都必须使用很多的一个动物性的一个产品。那最常使用的产品是胚胎牛的血清，那其他的还有各种不同的，当比如说是第一期实验要出来的时候，要在动物实验上做了多少实验，所以这个呢是就是也是没有办法的。其实这一百多年来整个西方医学的一个推展是从物的角度去推展，从物的角度去推展，所以在整个对生命观点上面的时候，它是用物的角度去看它。那所以在使用推出这些结论之前或者这些方法上面的时候，它一定会牺牲掉，这个中间牺牲掉不少的生命。那其实呢，我就说我学当我学生时代的时候，在看妙云集的时候，应顺导师的妙云集的时候，他就强调了这一点，他就强调了这一点，就是这个中间整个西方医学的一个无奈。那顺便一提的是，事实上当初在我有在慈济服务过一阵子，当初像慈济医学院要成立的时候，既然是西医的慈济医学院要成立，所以当初的一个校长就去请教正言上人说，如果要有实验的事情要怎么办，就这样按嘞，因为他也想到这件事情。那当初呢，慈济的一个比较 modify 的方法就是，那慈济在当初就做个一个规定，就是说所有的一个动物实验的时候呢，拜托在做动物实验的当下呢，请持活号，那他们大部分放的是大悲咒，就这样。那这个就是呢，也就是说，因为整个人类的思维跟人类的西方医学的操作到这样的情形的时候，这个习气你要去做任何的变动，以现代的角度来看，很难，很难。那其实呢，因为这样的一个放物化的观念来讲的时候，也有很大很大的进步，但是呢，这个中间的一个。这个中间的无奈呢，所以在慈济所有的实验绝对是放咒放大悲咒。慈济在做实验的时候，好啊。OK， 所以这个就是我现在举慈济的例子。那所以呢，其实相对的，当我们取得疫苗的时候，这个中间跟你这一支疫苗的制作一定有很多的生灵了，在这个做过程中已经受伤了。那所以呢，我那个时候就会提出来说，其实就用抱着这样的一个感恩的心理，那已经整个西方医学发展成为这样子的时候呢，那是不是我们应该是感谢他们哈？那既然感谢他们，就用持咒的模式呢啊，跟他们多多少少的回向。那刚我写完这个文章不久以后，刚我上 YouTube， 发现还真的有人去做这样的诠释哈。
那个诠释的结论，他当然做的是比较复杂，有各种不同的动作，但是其实意思是一样的，就是说对这个做疫苗的过程中所牺牲掉的一些生命体做一个回向。那同时呢，他更推出了一个比较有趣的结论，就是当初做这个 video 的人呢，他说他打完疫苗了以后都没有什么样的副作用。那其实在某个深层的角度来看也对了齁，常常你要产生副作用的时候，也就是跟你打进去的这些物质本身跟你之间的一个和谐度还是不是那么好。那如果透过这样的一个持咒感恩的模式的时候，能把这些事情呢降到最低点齁，那其实我们现在所知道的所有的每一款的疫苗齁，其实多多少少都有副作用，有些副作用甚至也还蛮大的。所以我那个时候才会提出来说，大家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感恩持咒的心理，当接受疫苗施打的时候呢，那希望让大家整个结缘结得更大，那大家打起来会更安心。当初是用这样的角度写下这一篇文章。嘿，感恩，以上谢谢，感恩。太好了，那个谢谢黄医师这么详细的说明哈。黄医师，我想请教你啊，有一次我看到网络上流传一个讯息，说这个什么现在打疫苗什么 mRNA 啊这些东西啊，都是一种蛋白质而已，而且呢都是无生命的。那你对这个看法是不认同的，你可以再说明一下为什么你对这个把 RNA 当成是没有生命的、没有思维能力的，你的看法？你这个问的太大了嘛，太大灾问了，大到真的很难回答哦。那其实因为现在西方医学整个发展的结果，大家会注意到一个观念哦。那个观念叫做什么叫做生物？什么叫做生物？就这样。我想是看上过任何自然科学的人，大概就会产生这样的观念哦。什么叫做生物？那其实一般来讲，西方医学对生物这样的概念来看的时候，生物这样的概念来看的时候，就是说它有那种这个东西有继续要活下去，而且它好还可以繁衍的一个特色，就是它要活下去，它有繁衍的特色，那这个就叫做生物。那这也是很多佛教徒碰到的很多的挑战，很多的挑战他会跟你讲说，那你的植物不是也是生物吗？世界上每一样都是生物吗？对不对？所以呢，你吃素跟吃菜有什么不同？都是生物哦。这个是掉进去的一个辩论的一个思维的哦。怎么说掉进？因为你如果对生物的定义是定义在他有希望活下去或者可以再生的角度去看的时候，那真的一只一只病毒都算生物。那其实比这个 more than that， 就是说，那我问你，那一棵树算不算生物？树整个细胞，每一棵树上面的每个细胞的结构应该是比病毒还更完整。那你树给它浇花浇果，它还是会成长，它还是会分类啊，它还是会长大啊。那所以你说用这样的一个概念去看生物，那树是生物，那病毒算不算生物？是生物，但是树的高阶度或者花的高阶度恐怕更高于病毒，是吧？哦，这样好，那再拉回来人体的角度来看好了。那老师，你知道你身上有多少个细胞吗？嗯，你的身上的细胞的每一个细胞都比病毒的构造还更完整。你大概身上有至少有30兆的细胞。30兆。而且30兆的细胞。而且你身上大概也有30兆左右的微生物体，30兆左右的微生物体，包括病毒、包括细菌在内。所以
老师你这样走来走去，你其实管的人比，如果是每一个细胞都算生命的话，你是一个大国王，你管的绝对比蔡英文大上千兆倍，对不对？呀呀呀，如果他算生物的话，对不对？这是我在讲说，用这样的一个逻辑推演的话，他是这个样子吧，对不对？那所以我们每个人都是一个宇宙间的大国的国王，我们身上都左右着大概六七十兆的所谓的生物体，对不对？是不是这样 ？OK， 那莫林咋子？那想想，像我这一这个我这个人，对不对？那我这个人一开始起源的时候是来自哪里？其实只来自一颗细胞而已。我们只来自受精卵的一颗细胞而已，演变成为我现在三十兆的细胞。那到底何为生命呢？真正生命在哪里？你如果用十二因缘的角度来看的时候，无名、行、识、六入，在识到六入之前的时候，识与受精卵结合。那佛教的定义，在识与受精卵的结合当下，那个受精卵识与当下结合，那个在唯识学上那个，他们声称为友情生命的开始，对 human being 而言是友情生命的开始。那你从一个细胞发展成为三十兆的细胞，那个分类的过程，变成你现在的这个是主宰着一个超大的国度，在走来走去玩来玩去，这个几十年下来是这样。所以呢，其实你会发现这件事情，其实，你今天的问答，其实我想是，我常常会引用到印顺导师的话，那大家也知道，尤教授有两个指导教授，当他读博士的时候，尤老师，一个就是印顺导师啊，那另外一个是方东美教授，都是当代的大师，OK， 尤老师，我说的没错吧，哈？对，OK， 那其实，对这件事情而言，你如果去看妙云集的时候，或者甚至于很多祖师大德的时候，他常常会跟你讲一件事情，就是在整个佛教的操作面上面的时候，对生命的定义来讲的时候，叫做他把它设定在叫做有情众生，就这样，设定在叫做有情众生。有情众生，那如果从唯识的角度来看，设定在第八识有去 touch 到这个 substance， 那这个 substance 常常是它具有所谓当今医学的所谓的想要活过再生的这个状况，就这样。所以呢，其实如果把它定义在这样的话，那你会觉得说这个定义是定义的是相当的可行性，其实。大家也知道今天在读华严经嘛，那华严经呢，从一个唯力里面可以进入三千大千世界，那三千大千世界里面又有无量的众生，那一颗唯力是什么，要属于什么？所以其实单从华严经的角度来看，生命要做定义，它其实是比我们想象的难上加难。那所以这个为什么会说释迦牟尼佛讲的四十九年的话，他抓起一把土来的时候，说我讲的东西哦，还不到大地上的土地，还不到这一爪。确实，你如果从生命端从这个生命的定义的角度来看的时候，我们不知道的太多太多太多了。我记得那一天跟尤老师对话的时候，在 Line 在那个 Message 上面对话的时候。我曾经用了一句叫做念念成形，形皆有事，那是弥勒菩萨跟释迦牟尼佛的对话。那你知道弥勒菩萨是唯识学的大师，那其实如果真正的细腻来看的时候，念念都有生命力，念念成形，那是在一个叫做菩
菩萨处胎经、啊、菩萨处胎经里面释迦牟尼佛跟弥勒菩萨的对话里面，所以佛教里面是不是知道，是不是真的知道生命的无限的奥秘，确实是没错。你如果用这一句话的角度来看的时候，生命的奥秘早就超过我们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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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难怪龙树菩萨去取华严经出来的时候，华严经是三个版本里面最低的版本，那那个版本我们今天读的华严经只是标题而已的，就像书本的标题我们都讲营养学，那营养学的话就只讲到蛋白质、脂肪、糖，就这样而已的。那里面还有很多很多的内容其实都没有讲，那所以呢，但是我们单单看现在的华严经就已经不得了了，那所以呢，其实真正的一个宇宙的奥秘其实比我们想象的要来的复杂的太多。那在释迦牟尼佛的时代的时候，我记得有这样的一个故事，也许等一下老师你还可以补充，就是说有一个人要去喝一杯水的时候，那有一个阿罗汉的用天眼去看的时候，结果那发现那杯水是有很多的小动物，然后他要制止人家喝那一杯水，但是释迦牟尼佛当下就不可以，不可以。所以其实整个修行的操作面来看的时候，见解可以非常非常的高，高到念念成形，心皆有事，可以这么高。但是执行面上面来看的时候呢，是要从很有情众生这个角度。那其实这个大家也可以体会得到了哈。譬如说，我现在把一只狗拿来给宰掉了，那跟我现在把一片树叶给折断了，那这个在大家的心灵中的感觉是什么？那个差异点是兆倍的差异点，是一兆倍以上的差异点。所以呢，所以在执行上面的角度上面的时候，佛教里面对饮食的定义来讲的时候，它是叫你从有情众生，有情是你用你的眼耳鼻舌身意，你可以感受得到这个是有情，你可以感受得到这是有情，你可以同理心感受。那这样的情形呢，你从这样的制止，所以我才觉得说，哎，这是蛮有趣的哦。佛教里面有会强调你见解要很高，整个世界比你想象的要太复杂，太复杂。但是呢，操作面上面要一步一步，从一步一步的做起，就好像是啊，登高必自卑，行远必自耳。操作面上面，你当你做到这个地步的时候，你就有心得，就有心得。那不断的提升。那整个法教上面的时候，在不断的改变，在不断的改变，在不断的改变。那再举一个例子说，植物到底有没有生命？其实看看，然后我自己的感受是说，看看你第八识怎么去 touch 的。我们大家如果还有读过禅宗的故事的时候，大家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公案，就是五祖要去找四祖出家的时候，后来年纪老的时候被 reject 掉，他说你太老了。后来呢，他就去躲在一个桃树里面，就是等于变成精灵躲在桃树里面，他一直等着他妈妈到的时候他来投生。那三四岁的时候就跑去出家了，所以五祖是小孩子就跑去出家，就皈依四祖。那从这个概念里面你可以看得到，哎，那当初他躲在这个桃树里面这一个精灵的时候，那桃树算有生命吗？对，我再拉回我个人对这件事情的诠释，是会觉得说，生命其实它整个定义还是在有第八识 touch。 所以为什么我们说很多的树木其实它还是有所谓的精灵，那这个就是说又卡进去生物，但是我们没有神通，没有刚好看到那么清楚，但是这个就是卡进去生命的定义。所以其实从操作面的角度来看，我们 always 要 respect life。那尤其是你已经 feel 到很清楚的，这是 life， 这是 life。那既然是这是 life， 我要 protection life。这一次说真的，这一次如果从我没有这个神通力量，但是从很多个别的角度、个别的师父，从 YouTube 上面或者个别师父各个很多不同团体的表达来看这件疫情的时候啊，这件疫情
真的是有一个指挥者在操纵这个疫情。那他整个操纵这件疫情最主要的一个目的就是一句话，尊重生命。我上前一回我们也铺路讲了很多，其实人类为了不是为了生存，为了满足物欲每年所造的杀业，那当然是正言上人曾经提到过一天至少两亿载了两亿的生命，其实我看起来恐怕用台湾的角度来看恐怕都还不止，一年大概接近700多亿的生命被就是为了享乐去吃掉了，不是为了要生活。像这样的一个业报，这样的一个杀业的时候，其实是造成今日缓扑的原因。当然我只能说引述一些师父们一些坚决的证据是告诉你这样。那当然是把这件事情解决了以后呢，一方面对整个地球就能够产生很大的环保效应。那看看能不能因此让大家做一些省思，在整个生活的目标以及生活的一个态度上面的时候呢，尤其是对生命的尊重能够更好。那看这样能不能把整个的业报都改变，那整个疫情呢能够改善。嘿，以上补充，阿弥陀佛。非常感谢那个黄医师哈，我想你刚刚提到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点呢、啊。就提到说，你觉得这一次的这个 COVID-19 呢，它是有个指挥者在那里，这句话的意思可不可以说得更白一点？就是这个，我就像刚刚我跟老师质疑的，就是说，所谓的生命，你到所谓更高阶的生命来看的时候，细胞一个细胞一个细胞要怎么算，算不算生命？这个。基本点在于说它有一个灵性去 control 它的意思，就这样。嗯，那我在间接的证据也看到说，有时候所谓的譬如说道教里面讲的人体有三魂七魄，对不对？嗯，那其实三魂七魄讲的都是人体里面局部的 engagement 有一些东西，所以我说老师你问这个问题真的是太大了，我只能就我的 understanding 告诉你说，其实 life 的定义还是用唯识学的，你真的可以 sure 到它一个事情，这个事情那叫做那这个冠状病毒它本身，你看很多的出家的师父或者很多的修行者都告诉你说，他用一个字来形容叫做异神，古代的人用一个名字叫做异神，那其实异神就是整个病毒操作的 leadership， 其实。古代的名称跟我们现在的名称有一点不一样，但是其实就是 leadership。那这件事情呢，我是从很多的，很多的一个团体的一个了解知道说啊，真的，还真的有这么一回事情，真的有这么一回事情。那他们都一直期待着 human being 整个这种 killing 的 life 呢，能不能借这样的疫情能够做一些多一点的修正。这是我所坚决到的，不是我亲证的，对不起。所以老师你这么问嘛。所以我就把我知道的东西提出来跟大家分享，就这样。谢谢黄医师。那个我觉得哈，其实我们今天跟黄医师这个对话呢，有三个非常重要的点哈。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如何看待生物，或者我们更进一步来如何看待生命。我记得我去慈济大学教书那个时候呢，那时候我们黄医师就在医学院，我们也谈过说，我们跟黄医师开了一门课叫做《佛法与当代医学》。啊，生命医学，那我就觉得说，因为我们现在在很多大学里面开这个生命的这个教育的课程的时候，我们是把生命定义为什么科学的生命教育，所以这个用科学角度去看生命的时候，基本上它是一个物化的生命，我们就比较少去碰触到说生命还有精神的层次、心灵的层次，那就这个世界就更广大了，所以我觉得我们今天啊。我对黄医师谈不上大灾问，但是他绝对是大灾党，哈、哦，就他的回答那个层面是非常非常深的，好、哦，比如说为什么我们刚刚要问说为什么这个 mRNA 这个东西啊、哦，你到底它有没有生命？我觉得我们现在流行的看法是说这种东西它就是蛋白质，它就是一个物质的东西哈、哦，不这么看，我想我的看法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黄医师刚刚提到说。他可能有一个更高层次的一个 leadership 在那个地方，
那这个是我们要去深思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所谓的这个，今天我们这个课程叫抗疫课程哈，常精进菩萨抗疫课程，我觉得我们不是要去对抗，我觉得与其对抗不说，我们要更多的这个对话。那这个对话，刚刚前面我们王大姐讲的很重要哈，王大姐他就说，我们要去跟他哦，怎么 how can we make it comfort？ 我们怎么样去用那个正言法师说，我们怎么去抚慰众生？从抚慰众生的角度去跟他正做更高层的一种心灵的一个直接的这个对话啊，而不是用那种对抗、抗击、冲击的角度去扩大这样一种对立性。我觉得这是我们今天要面对最重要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想，希望透过今天这个课程这样一个分享哈，然后呢，譬如说我记得那个时候，那个黄医师在谈到那个生命医学的时候，哦，因为我重视生命教育、生命哲学，然后黄医师是特别重视这个所谓的生命医学，所以把这个整个综合起来看的话呢，像我们刚刚提到那个人体到底有多少细胞，我们像以前我们认为脂肪是废物，是一个堆积的东西，是不要，现在发现脂肪里面不但我们人的身体有6-7兆的脂肪的细胞，而且还有干细胞。好，哦，我不想黄医师可不可以讲一下为什么脂肪会有干细胞呢？这个你可不可以简单的从你的专业角度跟我们简单分享一下，黄医师？其实我们身上很多很多的组织，它都有干细胞。那干细胞的意思就是说，它比较贴近于我们那个所谓的胚胎，当父精母血结合在一起的那个第一个细胞，它的功能呢，其实你仔细看，当卵子结合的时候，它可以分化成为那么多那么多的组织，所以它是代表从单纯从医学的角度来看，它是相当具有整个分化性的情形。那人类呢，为了要制作成有修补的现象的时候，它其实每个组织呢，它都留下这一种类型的细胞，但是每个的功能是多多少少有点不一样，但是就是具有这种再生能力的细胞。那这些细胞都是要让你做什么？让你做修补用的，让你做有 trouble 的时候用的。那有些地方的细，过去的人研究说，哎，好，有像有些组织，像脑部的组织，好像这种细胞就好像没有，但是用最近的角度去看的时候，好像都有，只是有的多有的少，就这样。而且到底有多少东西可以去刺激这种干细胞，其实现在看起来比我们想象的要来的更多。那其实呢，这也就是整个最近医学上面常常去在挖宝的地方啊。所谓挖宝的地方呢，西医走到一个地步的时候，在美国就是有一个特殊的支派，专门在挖南美洲或者印第安人他一些传统的一些医疗的东西。那东方呢，比如说像台大医院第一个院长的时候呢，第一个院长的时候，他就认为说，这个西方医学要跟中医呢，杜思明教授哈，那我不是不是那个杜哎那个杜聪明教授，他就认为说西医跟中医要结合。其实他很有眼光，他早年后来他是变成高雄医学院的开创院长哈，那他很有眼光，他已经看到说，其实这么千年来各个西藏里面有很多的矿物的一个组织，矿物的一个治疗模式，这些东西呢都可以用现代跟现代的西医联合在一起，来去看出它的一个特质出来。那其实也就是代表说其实这些人体上面的时候，它从我刚刚接触医学院比较固定的一个物化观念，到现在摸了40年下来的时候，会发觉很多观念呢都被改变了。改变的意思是每个组织好像具有无穷的 potential。 那我们过去认为迷信的很多迷信的事情，尤其是很多看不起一些其他传统医学的这些迷信的事情的时候，好像这些药物它针对的重点都在这些所谓的 stem cell，
它在这个所谓的干细胞上面能够有作用的时候，它就有再生的能力。所以这个是一个相当广的一个医疗议题，也是值得我们开阔心胸去观察很多很多我们不知道的药理跟食物呢，都潜藏在过去的一些人类的传统的治疗里面去不断的开花。这是我所了解的，所以我才说，你刚刚尤老师提到的 stem cell 就是具有修复能力的一个很重要的细胞，就这样。那因为有它，所以我们又有更多的无限的可能。嘿，感恩，以上，谢谢。谢谢黄医生。那个，我这个是问的是题外话，但是这个其实是未来我们对人类的生命、对生命医学、生命哲学乃至生命科学，我们应该要用更谦卑的心呢、啊，去展开这一方面更深刻的这个研究，我觉得太重要了哈。我觉得我们今天跟黄医师这个对话，跟上次不太一样。上次会黄医师谈了很多比较 practical 的哈，就理事方面可以相应的。但今天这个谈了另外一个层次来了哈，就是说我们如何在这样的一个跟黄医师的对话，扩大我们对生命的认知，对生命的定义。因为我们现在，我记得黄医师几次跟我谈，他说我们现在很多的思维最大的问题是物化，今天也提到这个字，物化，就我们把它变成一个我们所看到的有形的物质的世界，啊，其实身跟心，物质跟心灵，它是有很多的微妙的互动的，所以我觉得我们透过今天这个对话，我想我们要学习更多的谦卑来面对这个我们所谓的病毒，病毒菩萨，然后这个病毒菩萨，这个所谓的这个，哈、哦。RNA 这一方面，它的生命的本身，它的一个心灵层面的东西，怎么样透过我们深度的禅定去展开这个深度的这种对话，这是我们大家一起努力的。所以我就觉得最近看到这个电视上常常跑马灯说这个关闭所有的宗教团体啊，然后禁止所有的人进出这个宗教，我对这一点是非常反对的，我觉得很糟糕，这是倒行逆施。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时候人的心灵需要更多的一种宗教的精神的慰藉，宗教精神的提升，那我们现在反而把这些人类最需要的把它关闭起来了，我们可以给宗教团体宗教场所有一些避免疫病传播的这种规范 SOP， 但不是把它封闭起来。好，所以这些都是我们要去省思的。我觉得黄医师，我们为了感谢你哈，所以我们这几堂课开始都是用中南波切的力度母咒，而且这个为什么这样做，是因为你每天都在持诵这个力度母的21度母赞，所以我们今天最后的这个圆满，我们要请那个慧灵菩萨，请你把这个度母赞哈21度母赞来播放，然后我们来做今天的一个最后一个功课的这个圆满。感谢黄医师，希望你多一些时间给我们。今天也非常感谢哈，我们那个上海的住持菩萨哈，能够参与到我们的课堂里面来哈，然后呢，也我们可以把这一篇论文呢做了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分享哈。好，那么我们最后请用中上人波切亲自念诵的，而且是配合现代的。大家合掌。让这几个人把我们叫做成功起来，姐姐妹妹起来，那么咱们金巴村就搞这些娃子，娃子那就你们叫做这些不是太阳，那么叫我金毛毛的，我们都不叫，为啥？一心都他妈叫做他让我一个得当，叫他那个干嘛？今天都不叫人的，你把没把古巴那么叫做姐姐妹的上巴，那么把这些妹子们叫做那么的，叫做那么叫做这些叫做拍起拍的就是同学嘛。你也跟面前小金人的，那么主播现在把他们叫做多点几把钱呗，你就把那么叫我们去些那种点子。Java Tanjamara Samachanza Kunjo Sumitan Chaji Sumitokanabajima Mabichu, Rabdogajibujin, Chance I couldn't have got a very tired and rather good. You get your one of the big one to me, which is two different topic. I'm giving the same chance to have to number.
请大家跟随我念回向记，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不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